方便，你要养猪的话，你讲两个价就价。都可以，习惯在厝里吼。对啊，我打算去厝里养猪。我你好女啊，哦，你啊，你今天要搬过来了。搬过来，搬过来，搬过来。好啦。阿姐，阿姐，您比我们厝里方便，我来讲。科技当红衣，赶紧别掉头吃茶叶粥。我赶紧讲哦，有一天你唔让你流动个茶壶哦。你若遇到个错误，你别人讲你没有这心机哦，你这个刁民。你这个啥呀？哦，你这个臭钱生意哦，你这个头白派，你人家讲较好，你干么是来泡汤，讲甲你吊头是哪嘞？这是规矩，你知哦？晓得，你讲你就无文化，怪啦！牛逼啊！我不会炸鼻子来修补，那只要修补几块就翻掉啦。我如果我钱干嘛都钱，那边哦，我爱。啊！对啊，就你照顾的，我无法不理你。怪事谁搞？我不搞那这他妈的输的太可惜。啊！你这个行，你到底在做官？对啊。是你本身在做官是吗？有啦，我平常啦，我做了半年哦，也不多，我苦一点解。那你要做官哦，那就是要意外啊！国家拢中无人啊！你讲你到有人在做官，你无到底是啥人？你又搁是啥物人？啊！你老的是啥？我阿公刚拉扯了。我现在我拢阿公啦。我阿公。有你姐夫吗？我阿公在哪里？无啦，跟我公安的事。我阿公，你搞出去，搞出去，我都阿亏了。亏啦，我来给你亏啦。我老爹做思想，太文雕。什么呀？我挂了，我挂了。我来有干什么掉？讨厌啊！小弟，哎，朋友，小弟，哎呀。